来继续来到外岛金门，每一年的中秋节，上届闹热的传统活动拔饼，今年恢复来举办，只要结集这个18啦，同时结出着4个4以上就是状元，就要送礼盒咧。 今日穿传统服装，摕18刀仔伫遐唱歌兼跳舞，为金门中秋拔饼活动起鼓。去年因为疫情无办，今年恢复啊。从8月11开始，一直到9月初10中秋迄一天，各方的歌手会使拼一个关节，将大奖砸回去。放大老虎机之头。 在地剧团、校剧团将上午甲五光法柜顶的中秋故事，拢结合伫戏剧内面。这个剧团成立12年，伫拔饼活动期间，嘛将带来精彩表演。各种方式，就是在这段期间内，让你到金门充满了薄饼的体验。有状元也无状元，一落就知，唔乃使预测考运，落到状元的过使为规年带来好运。中秋拔饼是流传300年历史的民俗活动，伫闽南地区正时行，听讲是郑成功为了安大民心所发明的中秋的活动。这当时拿出4个4以上，就是状元。事实上，中秋博状元饼在这几年下来，不只是本地乡亲在中秋节重要的一项活动，也是很多游客。 到了中秋节，一定要到金门来玩的必玩项目。除了中秋拔饼，县政府为了促进观光嘛，推出消费集点溜汽车、变装拔饼欢乐派对，还有五一乡镇拔饼比赛等等活动，要金门的中秋暝闹热滚滚。嗨，我是映彤，记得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要开启小铃铛哦，站起来！